比较喜欢咱就对咧唱吼。只脚过河，小小步，夜夜，起云灯摆地上。 食菜来好修行吼，好好行吼。咱来讲各等理天的吼，咱来靠偌咱的老母娘吼。即阵的道场吼。 较早前人文前辈者，大家拢非常的非常的诚心。虽然环境是困苦，但过大家拢是安尼，诚心非常的咱听了这首歌，咱是毋是有感触？吼，咱若讲较老辈前言吼，咱是毋是拢在修办道当中，拢有感受到头拄这首歌所互咱的意境，所以讲，咱会当学习讲，咱的前辈者前人们，大家迄种修道的精神，大家，环境虽然是困苦，但毋过迄个心是热诚，迄个心是至诚，迄个心是无变的。 虽然愈艰苦，但是个心愈坚定，这就是咱来学习的一个模范啊。首先呢，我就简单介绍咱师母。咱师母就是月桂菩萨的化身。师母姓孙，人讲尊称是主系祖，名素贞，名名讳是慧明，姓号是中华姓号。那么民国19年的时阵，甲师尊师尊师母两位老大人来领命，当时领命来修办推行道位天下。那么咱师尊呢，伫民国36年开空了，那么这个道务呢，就由咱师母来承接。那么来到咱因为局势关系，咱就来到台湾。 来到台湾了呢，同款呢，因为较早呢，修办道的环境呢，是非常的艰苦，
迄当阵也是讲一个概念时期，非常的无无好，非常的歹办那么呢，咱前辈者大家拢非常的支持。虽然环境无好，毋过呢，大家拢是有缘是，拢诚心拢来收办桌。那么有一摆呢，咱就听到讲中部有一间佛堂，那么即个佛堂呢非常的重要，因为讲关系着讲咱道务非常一个重要一个佛堂。那么政府呢要来处理即个佛堂，那么当中呢有一个即个政府官员呢有一个就是咱的咱一贯道的道亲，那么伊知影这消息呢，伊就甲前人文报告。那么前人文呢，也毋敢将这个消息师母知影。那么师母经过了一段时间呢，就知影这个消息。知影了呢，伊就感觉讲，伊就感觉讲于心不忍，伊也感觉讲，上天啊，你要关就关我，你会当使大家至诚的修道兄弟姊妹，大家会当好去修道。所以讲伊一个人愿意讲来顶点，伫咧佛堂拜了1万扣手，1万扣手。伊个扣手毋是1再3、4、5、6、7、8、9，是1扣再扣3扣，这1万扣手那么拜了呢，在偌久呢，咱的这个佛堂非常奇迹呢，政府无来处理。那么大家拢知影这消息了，就非常的欢喜，就甲师母禀报。那么师母知影听到这个消息了呢，就讲好，安尼无代志就好。这只有呢，这个典故呢，只有师母甲伊边仔的一寡前辈者咱才知影，因为师母伊必须伊来祈求上天来讲会当化这灾劫，伊一个人愿意来顶劫，这就是师母互咱的一个为了兄弟姊妹所来顶劫一个所来顶课的一个模范那么圣考宾老前人那么圣老前人那么咱在拜神，咱是毋是有张秋圣和，好不好？张老前人、圣老前人邱老前人、圣老前人、何老前人，这就是咱乡的老前人。那么在老前人呢是20年来求道，29年来领命，随呢就来辅助区老前人开展东北各地那么在民国32年呢，奉献全部的财产作为开道会当推展道务的一个用途一个财一个钱业那么在35年呢，因为区老前人呢转去天津伊承担了东北的道务的责任。民国37年奉着区老前人的迄种甲讲你着要转来天津为虾米来撇咱？因为迄当阵局势无好所以讲在迄当阵在迄当阵拢会那么在中共呢拢会去算讲迄当阵呢拢会甲咱一寡道亲甲出口都会甲掠去。那么伊呢就到天津去避难。那么伊知影讲，那么这在迄当阵呢就放出消息讲走了一位一个大尾，意思就是讲这个圣老前人是这负责人呢那么回走去。那么这个其他的人千万的道亲呢都要来因此来受课。那么咱的圣老前人伊知影这个消息了伊非常的毋甘而且对兄弟姊妹非常的感觉讲
于心不忍，伊就甲苦老前人报告，报告这个情形，讲伊愿意讲，讲伊的一个人来换千千万万的咱兄弟姊妹的安全。那么苦老前人呢，刚开始无爱人讲无爱答应，无爱答应。抑毋过呢，伊一再恳求，讲你着爱互我转去讲，转去东北，我来完成我的心愿。那么苦老前人就答应。那么伊转到东北了，哈尔滨了呢，伊就去自首。自首了呢，当然，伊就甲因讲，即个，我是即个所在的负责人，即种一切拢是我，我所，即拢是我，甲因其他的兄弟、其他的人拢无关系，你就甲伊放弃。那真正呢，即时阵呢，伊就甲，即个所有兄弟姊妹拢甲放弃。那么，就是对伊一个人，那么，就人讲，叶迎春呢，伊来顶劫来承德。那么伊的一句话，伊讲，三途枪毙，告老还乡，伊有即个心愿，为着兄弟姊妹，伊甘愿讲来顶劫，来牺牲，来讲牺牲小我，完成大我，这就是伊的圣老前人，一个非常，咱值得咱感动的一个特色。那么咱来看何老前人，咱的何老前人呢，伊着五大牺牲的精神，第一个就是牺牲财产，精神为大义，那么伊呢，将伊的染布的工厂，来甲卖掉，来作为咱道场开放的一个财源啦。那么第二，牺牲任务难堪，为大义。那么伊在收办的当中，拢会受到诽谤，人拢会讲，甲骂，甲批评。抑毋过呢，伊袂讲，对于伊的任务呢，袂去计较，这就是伊的带领者的一种精神。第三，牺牲家族情爱为大事。那么伊，人讲化小爱为大，伊为着兄弟姊妹，来台湾开放。那么伊的厝，伊的厝的人呢，伊就来牺牲，伊的家族情爱，这就是讲伊的大事。抑毋过呢，虽然是安尼牺牲，抑毋过咱整个千千万万的道亲呢，拢是咱何老先的子孙，咱拢是伊的地主，伊的子弟啊。第四呢，牺牲性命不顾为大勇。虽然办道，这个提顶道路虽然开放，在当时的环境呢，有着性命的危险，人讲，抑毋过呢，伊却是讲，人讲无讲顾着家己的性命，愿意讲为着来牺牲，这就是讲一个勇者的一个大勇的一个精神。第五，有了以上的牺牲呢，种种牺牲呢，就有啥物？有功果啊，人讲成功立德，最后呢有一个功果。但是呢，伊这个功果，伊拢甲，讲是这完全拢是上天的，这一切拢是上天老母娘，这拢毋是我的。那么这就是讲伊的大智者，伊的精神。那么有一摆呢，在鲁苏山，那么有一位大主，有一位大主呢。那么到了五树山呢，那么咱何老前人甲主笔讲，你要好好的修，要好好的修办道哦。这个大主非常的欢喜，因为大德者，呢，有甲主笔，伊就感觉讲，非常的欢喜，感觉讲，转去了，伊就人讲足热心，足诚心来修办道，成为讲一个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单主。那么因为何老前人呢，因为伊会当依着五大牺牲的精神，来为着道场，来牺牲奉献，所以呢，上天老母娘甲封做元德帝君，这就是讲，咱会当在咱的新闻山，
咱在咱的活动，咱会当看到高老先生的一个阮的帝君的即个像那么过来，咱的宜修大仙，咱的单纯来建立那么咱建立呢伊讲身为修道者，爱有啥物精神？为着众生服务的精神，为着真理为着真理服务的精神。天道是宝贵的，圣业是长久的。一个伊就甲咱定甲咱注意呢，一个修道者，咱作为一个修道者，咱爱安怎？爱为着众生来服务，然后为着众生来做儒做礼。人讲欲为欲求天上位，必须做佛家路。咱来为着众生但愿众生得离苦不为自己人中求安乐。这个精神，那么为着真理，人讲咱的道是道真理真天命真咱爱为着真理来服务，咱来牺牲奉献。所以伊也定来甲咱讲，天道是宝贵的，咱会当得到人事因事一致，咱会当超脱生死，咱会当了脱这生死基础的部分，咱会当回天明乐，咱为这个天道是宝贵的，咱的圣业是长久的，咱的这个道咱是道场，这个圣业是久久长长的，是千秋万世的一个事业，咱爱一代传一代，咱爱一棒接一棒，咱一个人一代接一代，一个人接一个人，咱爱一直甲开展落。那么，咱的宜修大仙陈建林呢，伊也定定讲的一句话，伊讲，大家会当成道，我才来成道，也就讲，大家希望大家拢会当成道，伊最后才来成道，伊这种慈悲喜舍精神，是值得咱学习。那么伊的慈悲为怀的心，虽然呢，虽然讲伊大生过亏空，上天老母娘甲亏空呢甲带去，那么呢，伊也是成为讲宜修大仙，上天老母娘就甲封做宜修大仙那么咱搁来看咱的精灵，咱的精灵，咱定定拢甲咱开班的时阵，拢甲咱慈悲，拢甲咱训示。那么后学，甲精灵出去国，那么在飞行机顶呢，也拢非常的慈悲，也拢知影讲，伊拢会甲咱讲，王先生咱来要好好的修道要好好的修行咱伊拢会非常的慈悲。那么定定看到兄弟姊妹呢，伊袂讲其他的事务，伊拢是叫大家呢，拢爱好好去修办道，拢爱从小的地方做起，从为众生为众生来服务，爱牺牲奉献，定定拢会甲大家慈悲，这是我所知影咱的前人的即个一寡风范。那么咱前人在咱开班的时阵，也拢甲咱大家开示，咱拢爱好好去修班。那么在其他的班次呢，也拢对咱大家非常的非常的慈悲这就是讲咱前人的一个风范。过来，咱的真人师慈悲咱各位前人们，咱为着拢会当为着道务来牺牲奉献，为着道务来策划来推展来做，这其中的过程是非常的人讲辛苦非常的人讲这个路是一步一步，人一步一脚印安尼行出来，所以讲咱的道场靠今仔日的咱的义兴活动，咱的义兴的单位会成立，因为咱各位前人们，大家当共同来修办，共同来发心，所以讲才有咱的
咱的单位会当安尼非常的发展。这就是讲在地形学校所甲咱报告的一个阶段。那么第二就是概率。师尊甲咱讲概率是帮助恁解脱并毋是来束缚恁该是火车的轨道出轨就危险，该是界限超出界限之外，红灯就会倒起来，超出本分之外就犯戒咯。自由是以不妨害他人的自由为自由，所以必须爱有戒律来约束你。师尊也甲咱讲的，戒律是帮助咱来解脱，就是讲咱会当解脱即个在这解脱所谓的解脱就是解脱在这即个风尘所甲咱束缚的束缚的一个种种的事物，使咱会当袂去犯着戒。所以讲这戒律戒律是啥物？对，咱想讲火车的轨道啊，火车是毋是要有一个轨道安尼行？伊才会当安尼平平顺顺安尼行。如果呢，即个轨道呢，若讲无正，或者是讲当讲脱节，即个火车伊就会安怎出轨？出轨就是安怎？火车会变皮，就会产生危险。所以讲，咱就要安怎？咱就要守着就要守戒、持戒、学戒。咱爱安怎守着戒所甲咱限制？但是呢，即个虽然是甲咱限制，也毋过呢，却是互咱是甲咱保护。人讲自由是师尊甲咱讲，自由是妨害他人的自由为自由，就是讲在这界限内底，咱会当去自由。如果呢超出了这个界限呢，咱就是犯戒，咱就是违戒。所以讲必须要有戒律来甲咱约束。这就是讲戒律，师尊甲咱讲的。那么俗语讲的，更多随来呢不赞无罪的人，就是讲咱看一个岛呢，一个岛是非常的来呢。也毋过呢，咱若讲无罪呢，人讲古早呢是毋是？人讲犯罪，人讲犯着死罪的人，是毋是爱？人讲刽子手安怎？爱共斩头。这古早的人讲死刑是安尼。毋过即个意思就是甲咱讲的虽然呢，即个岛呢，虽然是足来，也毋过呢，咱若讲只要无去甲犯着，咱就无去甲超出即个界限呢，咱就袂讲受着即个更多所甲咱伤害。如国家的法律，咱若讲遵守无犯，咱就安全。国家的戒律，人讲戒律是毋是足侪？那么学校呢？学校定定拢会载着人员定定拢会载着人来出来欢迎来检查。那么遐侪人当中呢，因拢混着为虾米会去载着？为虾米互警察抓去？为虾米受到咱国家法律的制裁？所以无自由，甲因限制掉的，甲因约束掉的，所以互因袂当自由。这就是讲因违反了法律，违背了法律的规定，犯着法，所以讲国家才会甲制裁。如果呢因无来犯，那么国家就袂去甲制裁，伊就会当非常的自由，来设计去，就是讲，这就是讲戒律一个最好一个。那么像交通法规来讲，咱若讲交通法规有甲咱讲，敢会当闯红灯，敢会当？袂当，毋过确实有人去闯无？有，非常，这就非常的危险因为讲你若讲闯红灯，你安怎？你无遵守着交通法则交通规则的规定，你闯红灯是毋是会产生讲危险？不但是讲害家己，而且会安怎？会害着别人啊。所以讲，采用交通规则，咱只要呢，学校，有当时就感觉讲，红灯哪会遐济？也毋过呢，红灯咱若讲拄着，咱讲红灯停，绿灯安怎？绿灯行，
咱只要遵守着即个规则，啊，后就感觉讲，哦，一路安尼非常的安全哦。虽然有慢了几分，哦，才会当到厝，才会当讲到了目的地，抑毋过感觉讲非常的安全，因为讲后仔有遵守交通规则。